我进去吗？那个，杨哥，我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亲哥，我叫穆小天，他叫穆小东。不像你的作风啊，不是都一路扣到这里吗？屋子里太热，自己解开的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跟我打一架呢。你说不准。洗把脸吗？等我一下。用不着这么客套。没跟你客套。坐了一路车脖子疼，要抹个药。你要是有事找我，就等着。走着呢。吃饭了吗？那什么，哥，我有点累了，我先回房间眯一会儿啊，你们聊啊。我有东西落你房间了，你进屋了，我怎么办呀？应该没事吧？俩大老爷们儿也不至于在屋里打起来，他要在外面打，你就别管了。反正也打不死吧？打不死，不行，在外面打起来更麻烦。那万一有人看见报警了，被警察抓起来了怎么办呀？也对啊，那还是在屋里打。哎，那不这样，一会儿万一动起手了，我就冲出去抱着咱哥就哭，你趁咱哥懵的时候拉着杨哥就跑。为了杨哥，我舍得一身光。看看看看。英国，怎么了，哥？把门关上。哦，嗯。想说什么呀？还让关门？能听见他们说什么？你一个世界冠军，跟我一个无名小卒较什么劲儿？会自嘲了？过去的小傲娇呢？都多大年纪了，还傲娇啊？不聊过去了，故人相见，吃吃喝喝可以，叙旧的话就免了。好，那聊聊我妹。要不我给外婆打个电话吧？先别惊动外婆吧。嗯。战术不错啊，我又不笨，被我猜对了。孟小东，你幼不幼稚啊？难得被我抓个把柄，感觉不错。附近有个球房，走两杆，让我试试你有没有这个资格，在这么多追求者里插个队。想跟我打球不用找这么多借口的。迂回半天，一会儿见。换个衬衫套上，我不跟穿成这样的人打球。
还是这么欠揍，这点倒是没变。好像走了。我看看。好。咱哥走了。走了。我哥没怎么你吧？稍等一下，我再换衣服。哦。换衣服。很久没有为了打球穿这个了。是有点奇怪吗？不，没有，领子没折好。好了。你可约我打2局，你要是想看的话，过来看2眼；要是不想看，就在公寓里等着。不会太久。Like one fried chicken and French fries. Yes. Anything else? 主食的话，意面吧。有细长的、血管的，还有通心粉。血管的。2 penny, please. 喝的话，柠檬茶 OK 吗 OK。 2 lemon tea. 不对， That's all. 我最讨厌吃血管面了。还有什么想点的吗？没有。太难吃了。好吃吗？还行。这柠檬茶好喝。全餐唯一及格的东西。这茶确实不错。是挺好看的。难怪哥说她是小白脸。其实我感觉这家味道一般，不太合我的胃口。等回家之后，我再弄点吃的吧。你会做饭呀？会一些，但太难的也不行。我去买单。你们刚吃饭？吃过了，不过又饿了，就点了点。你们呢？我们也吃过了，不过没吃多少。刚好一块来吃啊！我就说别让吴哥点这么多，他非要点。哎，我生怕吃不完，快，一块来吃。按你的吩咐点了一大桌，报销啊。你们不是去吃烤肉吗？没吃饱，出了一点状况，没吃成。这家外卖还挺好吃的，就再吃点吧。我其实都吃饱了，但是他没吃几口。
你多吃点。喝。我来吧。喂，教练。我刚到家。行，好，稍等啊。我教练打电话找我，你们先吃，不用等我啊。自己来。白费心思了吧？吃着吃。谢谢哥。谢谢哥。甜甜啊，哥有事你就直说吧，你别叫我小名，怪瘆得慌。我听你姐总这么叫你。那个，我问你个事儿呗，你说，你姐有人追吗？那肯定的呀，我姐长这么好看，追的人一大把。那她有能瞧得上的吗？这我也不敢问呀。不过倒是有一个预备役姐夫。预备役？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吧，我姐有一个青梅竹马，然后追了他好多年了，我总觉得就差临门一脚，他就成我姐夫了。吃吧，吃吧。